昨天做的时候，我说二头弯举的时候需不需要肩胛骨的一个稳定的下沉？对吧？这个是二头需要稳肩胛骨稳定，因为二头的长头和短头的起点都在肩胛骨上。如果你肩胛骨跑偏了，那你起点没有固定，你的整个收缩是不是稍微平移了？没有收缩。好，转头看上边，转头看黑板最上边，长头起点在什么地方？是不是在肩胛骨上？那我问一下，需不需要肩胛骨的稳定？需要。一定是需要。好，你再把我这个绳走。好，他刚才有什么问题了？他现在这个重量很轻，但是他现在肘关节的位置和肩关肘在前面，他的肩胛骨特别容易散。从90度开始。好，你现在肩胛骨是不稳定的。好，现在略微屈髋。好，往前站一点。好，这个时候怎么样肩胛骨稳定？让你的肘往后收一收，感觉肘关节在肩关节的正下方。来，把胸椎做一个伸展。好，这个时候你会感觉你的整个肩胛骨是稳定的。好，回到从90度开始啊。好，这个时候。这个位置是稳定的。好，你把肘稍微往前挪一点点，感觉肩胛骨是不是跑了？对，所以再回来，感受到又归位了嘛，对吧？这个时候是不是第一这儿肩胛骨稳定，第二你的大臂是稳定的？所以说记住啊，咱们动的3要素是什么呢？身体发力姿态，这个姿态就是稳定，咱们说的稳定肌肉的起点端。你的肩胛骨才稳定，你这个收缩，你收紧的时候，你的长头会很疼，但你肩胛骨一收，你收缩，我感觉完全不一样。来。对，找好起始的位置，让你的肩胛骨是一个稳定状态。对，是一个沉肩状态啊。好，收紧，你的手腕，把这个轻轻拉开，收紧了吧？感受到这儿收缩了吗？疼不疼？好，耸肩，没了吧？是不是感觉哎这个地方你一肩我一松，这个地方设计就没了？对，沉肩，挺胸，这儿是收紧了吧？对吧？收肩，对，好。慢回，离心，停坐，好，